我寻思学漏了，掉里了，灯扑了一下掉里了，漏鞋子废了，掉水里了，这妈这地方冻死了。放也没招，就是能力了，你整死他们，他们也没招，天天看他们吃饭都没用。一二三，开了开了开了。这个烙饼，这个东西也是技术，你不是说所有人来到这家子就可以干，看似简单，这玩意儿不是那么好干的，一般人也干不了。你看吗？这块饼是2块多钱。如果它这么厚呢，就达到5块多。因为啥呢？钱是一点点涨上去的，冰也是一点点涨上去的。冰不涨，你挣不着那些钱，对吧？我也不吃了，太冷了。看这帮老曹几点能开完，就几点给我上那拽去。开啥完？不开完也得拽了。现在等开完。现在开完了，你拽去吧。啥碗我搁那瞅着呢？那我就要那些，开一半。那玩意儿快点的吧，没吃完呢，抓紧吃，吃这么慢呢？喝酒呢？泡的方便面。哎呦我天，真要命啊！吃饭耽误1小时的哟。到点了，人也干不动了。不是说现在我们3点钟出来的干一天，真受不了。我告诉他们抓紧吃，吃完了抓紧整。他就没有那么大体力，就是你吃啥不动吗？我带两根肠，冻方玩意儿。你说你吃啥吧？脸都冻了，他那脸都冻了呀。你往说挣两下。反正今天你们照着一上午，吃饭之前必须把这8条饼拽出来啊，要不然别吃饭。行，别工呢。没有尖儿，你咋整啊？你干活那玩意不带工具，那玩意能干活吗？我他妈打回兵买2把冰穿，操！完了还得他妈的。你单碗去，拿半周。对呀，操！个儿买个儿，还能知道他妈买啥样的事儿的？你这玩意就图偷懒。方便这么觉得行？我看行吧，同学，人家那怎么回事？我说，这含义你不明白怎么回事？人始终就9个人，量爬就道了，没有一个单，他看就是多。那9个人成3个号，没有谁。这人慢慢悠悠，慢慢悠悠吧，干着急呀、啊。